使周玉琴何而别？别五百载而复何？何十七岁而霸王者出焉？六国算什么？寡人要率大秦的铁骑打下一个大大的疆土。几十年来，对匈奴屡战屡败，以致士气蹉跎，国威沦丧。这种局面，从今以后必须彻底扭转。真此战，就是要明明白白地告诉世人跟匈奴人，从此以后，攻守一行了。寇可往，我亦可往。传令下去，犯我强汉者，虽远必诛；反我大汉子民，虽远必救。天子有令，犯我强汉者，虽远必诛；反我大汉子民，虽远必救。待高祖所欲时机来临，也能如高祖一般，大展宏图，得偿所愿，复高祖之业。定万世之兴，莽莽篡位，就发奋兴兵，破王寻王毅于昆阳，助王朗同马于河北，平定天下，海内蒙恩。不管谁主我大汉臣服，都不许外人侵我一寸土地。七岁从军，随父亲走遍中原，亲眼见过千里白骨，百姓妻离子散，食不从衣，结束乱世，还万民以康乐，才是我想要立的功业。我以仁义为立身之本，待人之道。因为天下大乱，首先在于人心丧。欲治乱世，必先收人心。我必须以仁抗不仁。义俱不义，正道不灭，大义永存。众将听令，除奸剿贼，杀！从今以后，要是谁助我武力，就是公然跟朕作对，朕绝对会倾尽中国全力。杀他个片甲不留！要是齐国要战，朕一定奉陪。公元581年3月3日，隋王杨坚称帝，立国号为隋，又补隋带走字不及，改为隋，史称隋文帝。全国国君终日不理朝政，丹云不色，不盼生日，将功的民怨沸扬，若大隋兴兵伐楚，上顺天意，下得人心，定能一举破之，天下一统。本少年是北军突厥营南臣，一统天下。朕自登基以来，绝常客，从长城迎东都，开运河，贯通南北，任兴国半道昌开科，突厥朕精通西域，不识海洋，交通文化。欺负国破，赖隋以安，不以一族力助之，使其妙彻不写实，与我邻而弃剑攘边，士兵不提，部落邪怨，贼伐民，报何价？取何亲而千言自顿？我李世民的背后有千千万万的大唐子民，如果他们敢战，那长安城下就是他的墓地。则昏君而弃贤者，致天。
天下的黎民百姓而不顾，还是你们说什么就是看不得女人当皇帝？公元690年，武天后在洛阳登基称帝，改国号为大周。我的敌人死了，朋友呢也死了。公元960年正月，34岁的赵匡胤成功发动了陈桥兵变，兵不血刃地夺取了后周政权，结束了五代战乱，成为大宋开国皇帝，开创出宋王朝320年历史的新纪元。臣朱元璋，上承天道，下顺臣民，驱除百年之患，安定南北枭雄，于正月4日设祭于紫金山巅，昭告天地皇之，立国大明，建元洪武。征战20年，奔袭万里，我要你们和我一起马踏连营，我要你们和我一起血战沙场，让我们子孙永不再受战乱之苦，不破敌军，誓不回转。将士们，这条古道500年前铁木真从这打入的北京，使大宋王朝剩下了半壁江山，朕今日率大军反其道而行之，由东向西横扫漠北，如今这条古道将助阵定鼎天下。